是不是在监视着什么？24小时都不间断，是保安公司安装的。 喂，货轮已平安到港，但是港口有人监视。知道了。喂，港务局。哦，我们的货到了，谢谢。我们会。 尽快去办手续。好，谢谢。现在啊，只有抓住那6个韩国人。 才能证明我们的清白。 哎，刘局说了，不再派人过来了。局里啊，把人员都安排到港口、机场和公路客户运上面去了。刘局也累病倒住院了，家里现在只有政委在那看着呢。我昨天晚上和黄千红的看了看，没什么事儿。 我看，要是一时半会儿不来人，我们还是干一天歇一天好。
哎，那我可得说好了，那你要这么安排，我坚决不跟张丹一组。为什么？哎呀，他那呼噜打的。 别在那儿看了，都是你能穿的。你怎么知道？刁姐告诉我的呗。她要是不告诉我呀，我还真有些猜不准。快，你把外衣脱了啊！我在洗衣机里转上一会儿就干了。 喂，我，啊，老齐啊，有什么事情吗？什么时候？那好，我现在就回去。
胡，我现在要回队里去。什么事儿啊？非得你亲自去？这件事儿，非得我去。 冬梅，你说你，你走的时候连个招呼都不打，你让大英怎么想啊？大英。 冬梅，哎，别哭了，别哭了啊！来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到那边去坐。哎，来，坐着，坐着，坐着，慢慢啊。哎，哭什么？哭什么？别哭啊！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哎，你别哭，慢慢说。啊。林大官坏。 他们说我的护照是假的，那个王八蛋过去里，他用假的护照把我骗了过去，护照被没收了，把我们送进了移民局，一个电话都不许打，我以后再也不出国了，出国有什么好？ 还不如家里呢。哎，回来就好。那你打算怎么办啊？我一回到公司，公司也被封了。那个郭经理，他不是贩毒被你们抓起来了吗？我也没地方去啊。 所以就过来找你了，亲爱的，对不起，我不该让你伤心。 你知道吗？在移民局，我最想的只有你，恨不得你能像男粉的一样带人把我们救出去。亲爱的，不要生我气好不好？啊？
我向你道歉，真的。经过这次，我才知道自己心里有多么的爱你。请你相信我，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我们的感情的，好吗？真的，亲爱的。 哎，好了好了，先不要说这些，你先找个地方住下来。哪儿还有地方啊？公司被封了，我租的公寓出国前就退了。 我们不是还有现成的房子吗？回家去住，好吗？那房子我早就租出去了。我们不是还有现成的房子吗？回家去住，好吗？那你肯定是在骗我。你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啊？你说啊。啊？冬梅，这事儿是这样的：大银那间房子是租出去了，是你帮着租的。 你什么时候去了这样？快停下！停下！在国外我就想，只要我一回来，我绝不会再放过你。我一定要把失去的时光夺回来。大齐，大齐，来，冬梅，冬梅，冬梅，来，松松，来，松松，来来来。 你住哪儿，我就住哪儿。我听你的。那就先租间房子，先住下。我现在一分钱都没有了，把以前的那些存款，出国的时候都带去了。 全让他们都给没收了。钱没关系，先从我这儿拿。 是我，好好，马上办，马上办，好。哎，冬梅，我有件案子很急，马上要向局里汇报。哎，老七，你帮那个冬梅去租间房子。好，好，行，好，你去了。哎，大英，哎，冬梅，来，咱们先走啊。大英。嗨。
我们还有话没说完呢，今后有时间慢慢说，好吧？冬梅这样，咱们先去找你嫂子去，好吧？先把那个，哎，走啊，冬梅，走走。齐政委，这女的是谁呀？那冬梅，哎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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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胡，把门打开啊。 胡局，我是李友善，我在客运码头发现了六个韩国人。对，马上派人来。
我会跟上去。哎，胡局，吕友善在客运码头发现了那六个韩国人，马上赶过去支援吕友善。 已经上了14路公共汽车了，收到了。老魏，新情况，那六个韩国人坐大雷的船到青台了，你要密切注意宋保罗的动静，多联系保安公司。关键时候，宋保罗肯定有动静。 这六个人回来，说明宋先生没有泄密。那他们会是一伙的吗？吕队，你去14路汽车总队站等着，这段我来盯。好，明白。
胡局，肯定是这六个人，没错。六善讲他们去行李处提了很多行李，每个人手里都拿着两个大提包。从外面看看不出里边是什么东西。会不会是毒？还真看不出来。但是。 这六个人的警惕性很高，不要打草惊蛇，不要跟得太近。你转告刘友善，我给他请功。胡局讲了，要给你请功。另外，告诉我们别跟得太近。你在近处看了。 是那六个家伙吗？没错，肯定是这六个家伙。他们来青苔干什么呢？善者不来，来者不善。 电话。嗯，没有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我刚和保安公司联系过，老家伙在公司写东西呢。放心吧，你管好你那边的事儿，这边有我呢。 嗯，好的。哎，你说他们六个韩国人到青苔能干什么？ 但赵大英也不可能一回都不错。再说了，那就算错，那也不是他一个人的错。我们当时都同意他的分析。要是真错了，我们和大英一起扛。